大家好啊，我是优步。今天我们讲一下川建国真的是傻子吗？很多朋友啊会有疑问，川建国他傻吗？如果他不傻，那他的目的是什么呢？建国啊经常会做出一些令人啼笑皆非的举动。如果他真的这么草包，那他为什么能坐上美国总统的高位？可是如果他不傻他的目的是什么呢？他能获得什么利益？他和他的政党的目的又是什么？其实建国一点都不傻，我们一条一条捋捋就明白了。但是你要彻底搞懂建国在整个傻，你就得先把世界经济搞明白，把美国是怎么赚钱的搞明白，要不就会懵逼。建国上台其实是发动美国底层，承诺让就业率提升，让美国再次伟大。川建国是获得了大量的美国的底层人民的支持才能上台的。你把这个看懂了，你就懂他到底在干嘛了。那么怎么才能让美国再次伟大呢？还是那句话，世界蛋糕就这么大。你要想再次伟大，而且还要在短短的任期内做到，那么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改革。对的，其实建国搞了一次改革，虽然他没有喊这个口号，可能大家就没整明白了，美国挣的钱还不够多吗？还想要怎么多？其实建国是想让美国的穷人再次赚钱。那么穷人怎么赚钱呢？如果要靠发展，其实没那么容易。所以他就一个办法，那就是从其他国家抢，从富人的手里面去抢。所以建国的支持率一直都很高，而他国内的地主们却恨他恨得牙痒痒。在他下台以后美国的底层白人和很多华裔会感觉天塌了。对了，大多数美国华裔其实也是底层。建国在位时的一系列操作，大家都看不太懂，包括很多公知们和很多经济学家也都是懵逼的状态。其实非常简单，真的，我们首先就需要明白一点，美国是怎么起家的，也就是说美国以前是怎么赚钱的。当你知道了这个，你就彻底懂了。具体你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的视频，美国是怎么起家的。美国二战后的状态是要保持全球对美元得到认可，那么他就得给美国的小兄弟们一口饭吃，对吧？要不然谁会死心塌地的跟着他混？所以美国就把大量的国内制造业、污染工业都搬到了国外，因为国外人工便宜通过全球化既可以割全球的韭菜，又不至于让跟着他的小兄弟们饿死，而他则可以彻底成为一个高科技的金融国家。那么建国的改革改的是啥呢？建国其实是想把美国的挣钱模式改为：一、增加贸易顺差，降低贸易逆差；第二点呢，就是增加就业率；第三点就是说执行贸易抢劫模式。所以他的操作第一步就是退群了。对的，这就是大家觉得他傻的第一个原因，因为他认为在现有的规则下，如果想再次伟大，伟大不了。不过我们仔细看看建国退的都是啥群，我们归一下类，无非就是几种。第一种属于到群主家去搬砖群，也就是说现在美国不打算把它的产业搬到其他国家了，所以2017年1月23日，美国宣布退出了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，紧接着退出了巴黎协定，也就是巴黎气候变化协定。
立马退了。巴黎这个不用解释了吧，因为减排就相当于要降工业，而降工业就等于是降经济。建国还想搬回去，所以很可能以后美国就开始年年雾霾，人们到处抵制化工厂了。第二种呢，就是到群主家吃饭去了，也就是移民群都退了。这个也不需要过多的解释，毕竟边境墙都修了，对吧？还能不退群吗？于是美国退出了全球移民协议和联合国人权理事会。第三种呢，就是说让群主腿软，走路扶墙群，也就是美国退出了中导条约和开放天空条约，这样就剩老毛子一个人在风中凌乱了。第四种，建国退出了防止着洗衣粉群。美国呀玩这一套已经很多年了。2003年，美英联军发动了攻击伊拉克的战争。在战争爆发前啊，当时的美国国务卿提着一小瓶白色颗粒物质，在联合国安理会上指责伊朗拥有大规模杀伤性武器。其实啊，直到开战的当日，美国也没有确凿的证据表明伊拉克拥有大规模杀伤性武器。直到伊拉克战争结束后啊，美国至始至终也没有在伊拉克找到任何大规模杀伤性武器。所以当年有美国记者采访普京总统时，普京风趣幽默地说道，2003年科林鲍威尔摇晃着一小瓶不明物质，说那是化武的证据。其实啊，里面说不定只是洗衣粉而已。为了防止历史重演，所以干脆美国就退出了伊朗核协议以及维也纳外交关系公约。第五种呢，他退出了不跟群主一个声音群，像什么世界卫生组织啊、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啊，这些个组织居然不听话，还敢发出不同的声音。所以用川建国的话来说 ，You are fake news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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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fake news. It's all fake news. 他们都是假新闻。所以看明白没？为啥群主跳下河了，全世界就目瞪口呆？为啥现在是新的世界格局？因为啊，美国要再次伟大，只顾自己了。那么为啥他和欧洲也打了贸易战呢？其实这也很容易理解啊，谁对他顺差，他就整谁。他现在已经有种六亲不认的感觉了。紧接着，他开始了第二步的骚操作，就是大招一个接一个，劈头盖脸的对着 China 就过来了。Let's say China. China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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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ina. People say, oh, you don't like China. I like China. China. I love China. China. China all the time. China. When was the last time you heard China? 造孽！把航母开到了南海，自由航行，保持亚洲的紧张局势。为啥？因为只要亚洲一紧张，国际的游资，也就是金融，在亚洲就开始紧张了。国际的投资呢，也就是所谓的实业，也在亚洲紧张了，因为他们生怕哪一天就真的打起来了。于是这些个资金就跑回美国了，然后美国再发布命令，美国的企业强制回国。可是总统啊，你想没想明白，你美国的人工那么贵，你让企业怎么回头啊？于是建国迈出了第三步，就是跟中国玩贸易战了。这个也是大家觉得他傻的第二个原因，因为他不仅和中国开始整贸易战，转头也和欧洲打起了贸易战。
所以那段时间只有台湾很开心的跟着建国跑，态度甚至比美国的其他州都要好。可是这一步一步的完全不按套路出牌，其他国家都被整得有点懵啊，但是美股却蹭蹭蹭的往上窜，因为钱都回灯塔国了，而且实业搬回去了，美国的就业率也蹭蹭蹭的往上窜，美国的底层人民热泪盈眶啊，美国眼瞅着真的就快再次伟大了。可是你这么搞下去也有它的弊端啊，因为全世界的蛋糕就这么大，各个国家都在这个桌子上等着分蛋糕呢。每个国家虽然都有自己的心眼和自己的算盘，但坐在桌子前面的时候，每个人都会隐藏起自己的口水，毕竟啊，最基本的礼仪还是要有的。可是建国这个新领导一上来就把桌子掀了，难办啊！我操，你别办了！宣布美国优先，一切蛋糕都是美国的。所以大家有点看不懂川建国在干嘛。每个国家在这个时候都在想，这接下来该怎么个玩法呢？其实掀桌子这个事儿啊，挺简单的，不仅是建国会，其实大家都会。可以前的规矩是麻将就这样打，蛋糕呢就这么吃，规矩啊就这么定，这就是战后的秩序。问题在于啊，谁敢一言不合就掀桌子啊？当然有人曾经干过这个事儿，谁？当年的萨达姆和卡扎菲都曾经试图改变一下游戏规则，可其结果就是好好的总统变成了孤魂，国家也跟着易主了。所以啊，大家都知道破坏规矩的后果和代价。可是这一次不一样了，掀桌子的是世界的榜样，人类的希望，拳头比砂锅还要大的灯塔国。所以大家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虽然都有点懵，但是还能咋的？我的肺！操！我的肺！所以大家都继续低头喝着茶。可是现在最大的问题是，这麻将接下来怎么打呀？这游戏怎么玩啊？这时建国悠哉悠哉的掏出了一副牌，坐下了，说：“我们现在不打麻将了，我们玩斗地主。”所有小伙伴们就都凑过来问说：“领导，咱们这个咋玩？”建国于是开始发牌了。日本，你去闹东海；台湾，你也跟着去闹；东南亚这一片跟我一起去闹南海；印度，你也闹；越南，就你也闹。越南寻思寻思，抱着腿想了想，哎呀，没敢接话。所以中国周边的国家就只有蒙古安静了。问题在于，蒙古夹在中国和俄罗斯的中间，他能说啥？蒙古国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，哎，老毛子呢？老毛子去哪了？哼，原来老毛子在家里面数核弹呢。欧洲来，你也别闲着，来，你跟我一起喊来，一带一路我们不稀罕。英法德国相互瞅一瞅，怎么弄？老大放话了，咱们一块喊吧。我们不稀罕，我们不稀罕，稀罕不稀罕，对吧？然后老大说，韩国，来，你去闹下渤海。韩国瞅了瞅家里那个动不动就抽风的穷兄弟，没敢吭气儿，心里暗自骂道：“哥哥呀，你其实就是想要钱呀，可我要是这么干了，那可就要我的命了。”
于是大家都跟上了。这是体制问题吗？真的吗？还是钱闹的？建国啊，几乎就快成功了。因为美国底层白人这个时候确实是拿了太多的好处了，可但是这一顿连环操作下来，却动摇了美国的基础，也就是当大哥的，你需要让小兄弟们也能吃香的喝辣的，小兄弟们才会去为你拼命，才会去维护美元霸权，对吧？可是你这么闹了没多久后，小伙伴们整明白了，川建国这是真的想让美国再次伟大呀。建国虽然撒了很多谎，但这一句话肯定是真的。可问题是，你美国伟不伟大和其他的小伙伴们有啥关系呢？对吧？给其他小伙伴们最好的待遇就是口头奖励，换你干不干？建国确实是个天才商人，但他也就只是一个商人了，他就只懂得顺差逆差了，也只晓得把钱往自己兜里面放。但是遇到这种老板，你跳不跳槽？真的遇到这种老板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找下家。所以慢慢的你就会发现，大家的态度变了，开始有很多国家跳出来声讨美国了。员工们虽然不敢跟老板正面杠，但是背地里都在骂娘了，因为不给好处，谁跟着你干活啊？对吧？假如把世界比作是一盘麻将啊，我也不知道咱们的建国懂不懂打麻将啊？麻将其实就是顶上家，然后防下家，自己呢争取胡牌。同时麻将桌上都有一个配合的最好，大家两家一起合伙去吃另外的两家，切记不能太贪，因为假如全都是你胡牌，那么谁还会跟你玩，对吧？不过各个国家虽然有意见，但美国的经济确实哗啦啦的起来了。如果按照这么下去，建国一定会连任，这个没有什么悬念。所以说这个人傻吗？一点都不傻，只是他的手段太过激进了一点。但是人算不如天算这个时候来了一个变数，也就是疫情，这是大家认为他第三傻的地方。建国在这个地方掉坑里面了。建国对疫情傻吗？他一点都不傻，他是没有办法。我太难了。然后众所周知，疫情来了，建国就有点懵了。你以为他真不懂？他其实懂得比谁都多。建国很清楚他是被美国底层红脖子推上来的，是帮他们来拿福利才能上来的。他国内的地主们被得罪了一堆，他想学打土豪分田地，让撑他的白人和穷人们继续支持他。可问题是他国内的地主们不同意虽然贸易战中国也受伤了，但问题是中国的大头是国营企业，是国家兜底的。建国你那边的地主是啥呀？个个都是在吊自己的肉他们能送你上台，也就能让你下台。毕竟挡人前路如同杀人父母所以建国很清楚，国内的地主都被他得罪光了，他必须保住自己的基本盘，也就是穷人。为啥后来辩论的时候他玩命埋汰瞌睡灯？瞌睡灯是美国资产阶级，也就是富人们的代表。你以为美国的穷人就不骂美国的资本家？其实他们骂着一样开心，穷人们看着就乐呵。
然后继续投建国的票。其实穷人们啊，并不怕疫情，他们怕啥？他们其实怕没钱饿死啊。所以啊，要明白为啥美国后来疫情死了那么多人，还有近一半的人支持他。因为他们不怕死，他们怕没有钱。死点人算啥呀？我们要吃饭呢，对不对？所以建国啊就一直淡化疫情，因为他知道封堵不了啊。大家看看欧洲哪个国家封堵成功了？那么只要保持经济发展，保证就业率，那就没毛病。大不了就注射消毒剂嘛。这其实不是玩笑，是现实啊。美国的穷人们啊，看不起病啊，他们需要等待呀，需要排队呀，好不容易排到了，结果该死的也死了，该好的也就好了。所以从这个方面看啊，大号流感其实没啥毛病，这跟美国对付流感的办法没啥区别。所以死多少，其实美国人根本就不在乎。你以为建国真的是因为控制不住病毒才下台的？其实真不是。拜登啊是代表美国的传统富人阶级，而建国代表的是传统穷人阶级。美国社会啊一直都是割裂和对立的。川建国的演讲一直都是用最简单的词汇，因为只有这样，红脖子们听起来就顺溜的多了，能听懂，舒坦，喜欢。建国上台以后啊，称穷人，称就业，就把美国的这个阶级矛盾给搞大了。这么高的人工成本，这是要了美国资本家的老命啊！紧接着就开始大选了，川建国遥遥领先，大家都懵逼，对吧？疫情这么严重，怎么还能领先呢？美国人是有病吧？可还是那句话呀，穷人们真的不怕病毒啊，他们是怕美国的政权又落到富人手里边了，所以再死多少也没有所谓。而且支持建国的人大多数都在农村，美国的农村人口密度太小，地广人稀，去个小卖铺都得开车5公里。他们不在乎啥病毒，照样歌舞升平，所以接着奏乐，接着舞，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可拜登这边就受不了了，建国再这么整下去，美国的基石华尔街都快空了，而且华尔街上人都看不到一个呀。美国的美元霸权基础被他这么一折腾，瞅着有点不稳呐。尤其是英国那金毛，一脸的不爽，眼看着就要倒向中国了。而中国这个时候在干嘛呢？中国抱着货币互换协议，满世界的讲，我们换钱好不好？我们不用美元，我们一起用人民币。你看看我们这个红色的好看吧？华尔街那帮人都快尿了，这才是要命的。美国的中产到土豪们小心肝都拔凉拔凉的，甚至于美国的穷人们都知道，美国的精英阶层要对川建国下手了。所以当时的建国众叛亲离，明白了吗？他周围都是精英阶层啊，大资本家呀，并不是因为他傻啊。建国这是在割他们资本家的肉啊，所以建国才在后来被拜登超过了票数。阴谋论呢是真的有群众基础的，其实我也怀疑拜登是真的作了弊，不过苦于没有证据啊。可是你想想，这么多财团，这么多资本家，他们能操控选票，那也很正常，对吧？后面的就不用说了。美国民主斗士们开始攻击国会，他们啊其实是发自内心的认为啊，美国完蛋了，美国被资本家们把控了，
其实这倒是句实话，因为只要建国一下台，他们的天就塌了。作为吃瓜群众啊，其实很期待美国再来一次起义，但结果是这些红脖子们欺负亚裔是有一套，可一碰到硬茬就蔫了，哪有我们这边的键盘侠厉害，对吧？其实太祖说的真的没错，有枪的帝国主义也是纸老虎。可怜的建国啊，一个成功的改革家就这样没了。其实我真心的觉得，他应该认真的去看一看毛血，可能也许就不会是这个结局了，对吧？谢谢大家，我是优步。